北影的一些活动，可能19、23跟颁奖典礼那天应该都会在。深夜开直播，8000网友爱心狂刷线上互动。演员柯震东1小时谈天说地，还谈到自己确诊喉咙痛之外，大力呼吸会想咳嗽。其他艺人后遗症相较严重。新戏造型还不能曝光，朦胧美满足粉丝好奇心。演员米可白新戏拍摄 ING， 但体力差了些，只说开工第一天就在片场睡了3轮午觉，这是他人生初体验。直呼确诊后的身体虚弱，只要一闭眼，周公就出现，很容易咳，比较容易喘。那我到上礼拜以前，我还是会跑个步、爬个楼梯就会喘。可是我发现可以透过训练，我自己透过训练有回归一些。我现在的体能状况大概跟离病前，大概我还有15%没有恢复。唐从圣也开直播分享确诊痊愈后体能还在努力，艺人明星倾吐后遗症。徐凯熙也说，真的很容易累，以前很能熬夜，但现在一熬夜，隔天疲累加倍，将近3到5天。甚至可能1个礼拜，就是会觉得好像我呼吸的时候就会觉得喉咙很痒，然后很想要咳嗽，而且这个咳嗽是没有办法去抑制。歌手潘裕文确诊解隔1个礼拜左右，轻微症状还是有，事隔1个月已经完全康复。Omicron 虽轻症居多，但对声音体力相对要求的演艺人员来说，感受更加强烈。三讯王传亮宝台北报道。